大家好，我是轩妈，欢迎您来到我的频道。在看视频之前，请给我点个小爱心，你的鼓励是我进步最大的动力。老公在儿科门诊工作10多年，他看儿科始终坚持的原则就是药补不如食补，能用最简单的方法治疗，就别花冤枉钱，也别让孩子受罪。他说我们这个职业干的就是良心活，孩子好接受，能坚持的才是好法子。因为最近接诊的孩子里面，非常多家长都说自己家孩子咳嗽有痰，反反复复不会好。然后他给我分享了2个专治咳嗽有痰的土方子，这样在今天非常适用。因为冬天吃山药可以消食开胃、清心润肺，还有助于化痰止咳、缓解积食，合理的搭配更是有妙用。下面随着我的视频一起来看看怎么做的吧。首先准备3根短的山药。山药是一种很常见的块茎类食用植物，具有丰富的营养价值和药用功效。山药被广泛应用于中医药领域，被誉为长寿之药。它具有许多令人惊叹的好处。第一，山药具有补脾益肺的功效。根据中医理论，山药具有补脾益气、养肺止咳的作用。山药中含有的丰富粘液蛋白能够润肺止咳，改善肺部功能。同时，山药还能调节肠胃功能，促进消化吸收，缓解脾胃虚弱引起的不适症状。第二，山药具有滋补养生的作用。山药富含多种维生素和矿物质，比如维生素 C、维生素 B1、维生素 B2、钙、铁等。这些营养物质有助于提高人体的免疫力，促进新陈代谢，调节体内功能，增强机体的抵抗力，有助于保持身体健康。第三，山药具有降血糖的效果。研究表明，山药中的粘多糖和膳食纤维可以降低血糖水平，对糖尿病患者具有一定的辅助作用。山药中的膳食纤维还可以减缓糖分的吸收速度，降低血糖的峰值。此外，山药中的有效成分还能刺激胰岛素的分泌，促进血糖的代谢和利用。第四，山药还具有抗疲劳的作用。山药中富含多种氨基酸和矿物质，这些营养物质对于缓解疲劳、恢复体力具有重要的作用。山药还含有一种特殊的物质，叫做鼠蓣多糖，具有抗疲劳和抗衰老的功效。因此，适当的食用山药可以帮助人们缓解疲劳，增强体力和抵抗力。第五，山药还具有美容养颜的效果。山药中含有丰富的抗氧化物质，比如维生素 E 和维生素 C， 能够中和自由基，延缓细胞老化，保护皮肤的健康。此外，山药还含有一种特殊的成分，叫做鼠蓣皂苷，具有促进胶原蛋白合成和提高皮肤弹性的作用，能够改善皮肤干燥、粗糙和皱纹等问题。因此，经常食用山药可以使皮肤保持水润、光滑和年轻。山药去掉皮，清洗干净，把它剁碎。剁碎好的山药放入盘中备用。接下来准备一个莲藕。莲藕是一种常见的蔬菜，不仅口感鲜美，而且拥有多种对身体有好处的营养成分。第一，莲藕的蛋白质含量在蔬菜中属于前排。湖北荆州莲藕的蛋白质含量高达100克有 3.8 克，比绝大多数蔬菜都高。只不过莲藕氨基酸营养评价中缺乏蛋氨酸和异亮氨酸，所以吃莲藕的时候最好搭配海藻和豆类一起吃，可以提高蛋白质的吸收利用率。除此之外，莲藕还含有抗氧化的成分和钙、锌、铁、锌等。第二，莲藕的碳水化合物为100克有 11.5 克，虽然比土豆和红薯的含量低，但却比我们常吃的大多数蔬菜都高。不同品种的莲藕淀粉含量有差异。莲藕含有丰富的膳食纤维，对促进肠道蠕动以及预防便秘也是非常有帮助。第三，
莲藕还具有降血压的功效，对于那些高血压问题的人来说，莲藕可以起到很好的辅助作用。第四，莲藕还能增强肝脏功能，促进消化液的分泌，改善消化问题。第五，莲藕含有丰富的维生素和矿物质，有助于延缓衰老，使皮肤更加光滑细腻，具有抗衰老的作用。第六，莲藕具有清热解毒的作用，能够有效净化体内的毒素，保持身体的健康状态。莲藕去掉皮，然后把它切碎，切碎好的莲藕放入一旁备用。接下来把切好的山药和莲藕放入砂锅中，加入适量清水，大火煮开，小火煮15分钟。朋友们，制作视频不易，一个红心对您来说只是举手之劳，对我来说可以高兴的睡不着觉。这个视频麻烦您帮忙点个免费小红心，非常感谢。时间到了，煮熟之后打开盖子，再加入1勺桂花蜜。桂花蜜第一可以润肺，桂花蜜有消炎、祛痰、润肺、止咳的功效。第二，桂花蜜还可以促使胃酸正常分泌，还有增强肠胃蠕动的作用，能缩短排便的时间。第三，恢复疲劳。在所有的天然食品中，大脑神经元所需要的能量是桂花蜜中含量最高。桂花蜜中的果糖、葡萄糖可以很快被身体吸收利用，改善血液的营养状况，所以熬夜的时候可以适量的食用桂花蜜，恢复身体机能。第四，桂花蜜成分中含有一种大多数水果没有的糖果，它可以促进酒精的分解吸收，因此有利于快速醒酒，并且解除饮酒后的头痛感。第五，凝神安眠。桂花蜜中的葡萄糖、维生素、镁、磷、钙可以调节神经系统功能，缓解神经紧张，促进睡眠，而且桂花蜜没有其他药物所具有的压抑、疲惫、分神等副作用。第六，保护心血管。桂花蜜可以营养心肌，并改善心肌的代谢功能，使血红蛋白增加，心血管舒张，防止血液凝集，保证冠状血管的血液循环正常。第七，还可以滋润皮肤。桂花蜜是最理想的护肤品，它能够提供皮肤养分，让皮肤具有弹性，能杀灭或抑制附着在皮肤表面的细菌，还能消除皮肤的色素沉着，促进上皮组织再生。山药、莲藕、桂花蜜这样一起煮出来的汤可以润肺止咳，煮好之后直接盛入碗里就可以慢慢享用。喜欢的朋友不妨收藏起来试一下。好了，朋友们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。如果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，欢迎您的订阅、点赞、收藏、转发，也非常感谢您的耐心观看。我们下个视频见。